Emmanuel。基督為何能放低天家地位？為何願意拋開尊貴？你降生成就救恩，靈不惜一切，為我犧牲多徹底。漆黑就算籠罩了蒼天大地，無常禍困不可預期，我始終懷着信心，神必不丟棄，在愛中找到轉機。今天讓我投進主的豐盛內，完全讓你掌管未來。你應許常在我心，如此深的愛，地老天荒不變改。